在面对突如其来的危险的时候，我们正常人都会不知所措。要我说啊，帖子里这女生也太懦弱了些，只敢发这种言论。反正这种事情也不会发生在我们这种人身上的，我们这种人身上的。那你们觉得会发生在谁身上？会发生在谁身上？如果这个社会他们告诉你，他们可以理解你，你是不是可以更加勇敢说出这一切？如果我说我会支持你，会不会给你带来更多的力量？我知道我这样想很恶毒，我控制不住我自己的诅咒他们，我诅咒他们也经历跟我一样的事情。咱们来好好研究研究我的项目。哎，齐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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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您别这样，齐总，别这样。直接将文件交给玲玲就行。玲姐两个在里面，除了年龄小打他不行，让他跟我回家。我是不完美受害者帖子的当事人，我要在你们节目上曝光其名。喂，贺老师，我打车过来的，下错地方了，我现在正走过去呢。我好像我他可能出事了，我得去找找他。啊！住手！你谁啊你？哎哎哎哎，冷静，有话好好说。贺顿，家辉，秦开义，你怎么也在这儿？怎么哪儿都有你啊？你一个学精神医学，这心理学的事情你也可以随便打手。那你们现在有什么进展了吗？进展这不很明显吗？你和季明聪最开始是什么关系？普通的师生关系，他让我去他家里找他，没想到他把我带到了书房。他对你做了什么？我们可以单独做一个关于校园性侵的话题。我做不了，你越是想蹭这个热度，你越容易出错。这个女孩学习成绩并不好，但很刻苦。最特别的地方就是她太普通了，就附带了一种以卵击石的悲剧色彩。这事儿发酵确实过快。如果这件事情正是犄角出火，我怎么办？没有如果。像不像？让你看看。哎，你们两个是不是？玲玲，烦死了！如果说季教授真的犯了错，我们学院啊绝不姑息。那就开一场公开的听证会吧。我已经通知媒体了，就在下周。他不会也欠你钱吧？他答应犯难人还钱的时间是在听证会之后。单凭一个学生可以把这件事情闹得这么大，一切安排得井井有条，老师是不是得罪什么人了？现在所有的事情好像都要朝着一个预设的方向在发展，如果整件事情的背后是有人计划好的。总之我们一定要找到这个人。昨天发生的一切是我此生犯过最大的过错，我违背了一个心理学从业人员的基本操守。渴望他人的信任。录像带还不够吗？你为什么要把信誉给他？幕已经拉开了，当然是越热闹。这是你的那封信，相当于把它暴露在了所有人的眼皮底下。怎么了？心不在焉呢？他什么都不跟我说，我想帮他根本帮不到。他在哪？我不会告诉你的。他现在情绪很不稳定。针对教授的人没有放弃，现在把矛头指向了我。为什么混掉贺顿？你这么喜欢心扉夜话，干脆过来跟我混得了。一样的形式，一样的内容，不是高下立判了吗？那你敢跟我比一比吗？陈林，你怎么浑身发抖啊？你可
给你的人去了。你躲这儿干嘛？我看咱们先上去吧，出汗了。我们被监听了。佳辉通过我所有的来访者还有亲朋好友摸清了我的底细，干扰我的生活还有工作。我一直都不明白，像李云师姐这么有天分又克制的心理咨询师怎么会爱上自己的来访者。师姐，我需要你的帮助。我的一个朋友可能要被拘留几天了。这个朋友你也认识？叶佳辉。说说你的问题，有什么诉求，我可以帮你解决。我女朋友不给我名分，这能治吗？那你女朋友有很大的问题。兄弟，小伙，能治。我昨天跟秦开义，我们俩这样了，你接触贺顿有一段时间了吧？有时候手上这个倒刺，一天不拔掉，小浩老师啊，一天就不舒服。您是季明聪的学生，在真相还没出来之前，您这么帮他说话是不是不太合适呢？前海市心理学会会长季明聪日前发表公开道歉声明，称自己曾在专业领域犯下重要错误，为此行为对当事人及学界造成的影响，我深表歉意。这样的选择，无论是对于他还是我，也许是最好的。傅阿姨，您最近有坚持吃药吗？我刚才在取药的时候，在取药的登记表上看到了姬教授的名字，所以我们之前推断的没有错，傅唐就是姬教授一直在暗中保护和研究的那个病人 F。 送他到精神病院的人就是姬教授，而那个孩子就是叶家。何顿，你想知道的都在这里面。我觉得身为朋友，我之前不够关心你，如果你真心把我当朋友，你可以跟我倾诉。我最讨厌的就是你用这种怜悯的感觉看着我。我跟你不一样，你是不是真觉得自己很了不起，全世界都需要你的拯救？你真把自己当英雄了？